谁家吃个烧烤还安排冰箱空调的？我就当到过，正好咱这个店1周年店庆了，想着咱既然搞次活动，就大大方方的搞，让大家得到真正的实惠。哎，就这家一串烧烤啊，活动搞的是相当给力啊！青啤活动搞的也是相当给力哈，1块钱一瓶，畅喝啊！你看这肉串都是现串的，有筋有肉，吃饭才是享受。公户19块9，什么烤鹌鹑、烤油面，都是他家特色。油淋条也给大家安排了哈。人间烟火气，最福欢喜啊！一串美食了。我想吃大串、小串在这儿也能安排，什么生菜、洋葱、鲜蒜都不要钱。像这样大大小小的包间，足足有30多个哈，2楼也有3间。这个活动搞的是相当给力，只要299就可以参与。大冰箱、空调、落地扇都是你的。东烧烤台点大串，有个就在视频左下角，赶紧传。